者陈慧琳台北报道，阿妹张惠妹今晚户外举行《偷故事的人》演唱会，金曲歌后艾怡良和徐佳莹单人嘉宾，三人首次合体重现合唱曲《傲娇》，引起圣墨粉丝疯狂尖叫。阿妹开心说：“下雨天耶，欢迎我们小爱和拉拉，三人在台上也玩开，彬彬耍性感，让台下歌迷听了好过瘾。”演唱会上，阿妹和艾怡良、徐佳莹披上彩带，笑足冠军三朵花。除了合唱《傲娇》，三人还唱组曲，包括马丹娜的 Likeavirgin， 还有台语歌《爱情恰恰》，以及阿妹的歌曲《维多利亚的秘密》，热闹主区那全场嗨翻，不断尖叫。为了感谢两位嘉宾，艾妹最后还嘴对嘴亲了徐佳莹和艾怡良，艾怡良左起和张惠妹，徐佳莹合组冠军三朵花。EMI 提供艾怡良左起和张惠妹，徐佳莹雨中开唱嗨翻。EMI 提供